医生，那些以前的事情，他会渐渐想起来吧？住嘴！嘿，干什么对女生动手动脚啊？我报警啊！你应该是想要做些什么给社区的大家看？要处理就处理干净点。我最讨厌被班扎，请立刻马上搬出去我们社区！真的有病！三立都会台30频道，每周五晚上10点，亲爱坏蛋。